大家好，我是老盛。今天呢，我们一块儿来看一看这个老古董。这台 Furnace-Man 的暖气炉呢，大概能有40-50年了。可以看一下上面这个标签，一看这个电话就是老掉牙的这个感觉。看一下它的名牌，也是很古老的那种。我们一会儿再看一下它里面的这个 Gas Valve 这一套系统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哈，它最古老的这个 Gas Valve 系统呢，基本上都在这里面了。这里面呢有4个分开的小配件，才相当于我们现在这个暖气炉里面一个 Gas Valve 的功能。这些呢，在现在这个暖气炉里面呢，你可能是根本就看不到了。所以说我拍这个视频呢，让大家长长见识。